DIY 柔敏防晒乳。准备材料如下：将海藻防晒萃取液2克加入和合巴油10克中，搅拌均匀，再加入天然抗氧化剂 0.5 克，搅拌均匀，再加入简易乳化剂 1.5 克，搅拌均匀。换杯，将甘油5克加入蒸馏水66克中，搅拌均匀，加入耐米及二氧化钛10克，搅拌均匀，再加入液态耐米乙5克，搅拌均匀，将 B 杯缓慢加入 A 杯，搅拌至乳化为乳液状态即可。质地一开始很稀，但持续搅拌后会变稠，装瓶就完成啰。擦起来的质地水感滑顺，不油腻，适合各种肤质使用。